美国海军陆战队希望用在乌克兰战场上使用的武器与中国作战，可真是想多了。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前少。作为美国军队中的4等人，美国海军陆战队正为如何在中美战略对抗的大棋局中扮演重要角色。据印度《欧亚时报》报道，美国海军陆战队的助理司令埃里克·史密斯将军说，希望能够使用在乌克兰战场上成功打击俄罗斯军队的武器与中国作战。之前，美国军方的领导层普遍承认，中国的反介入区域拒止武器让美军的作战体系面临许多后勤问题和最基础的作战保障。史密斯指出，由于物流的节奏挑战，美军无法打一场持久战，这是一个没人愿意讨论的肮脏的小秘密。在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海军研究所所主办的一次互动中，这位美国将军表示，海军陆战队正计划使用在乌克兰战场上使用的那些关键武器来对抗解放军。那么他指的都是一些什么样的武器呢？这里面包括海马斯高机动火箭炮系统、鱼叉反舰导弹和弹簧刀之类的巡飞弹。而这3种武器都是前一段时间被美国媒体大肆吹嘘的武器。按照美军区域机动部署战略，设想美国的海军陆战队小型机动部队将被分布在第1岛链上，成为能够对解放军进行远程射击的资产。美国海军陆战队计划在2030年完成其远征前进基地概念，而且他们已经从菲律宾吕宋岛的演习中获得了宝贵的经验。美国海军陆战队还计划将步兵营的规模从730人增加到810人，装备更多的机动发射单元。这是美国海军陆战队首次提出遏制中国的军事战略，也就是区域机动部署。比较有意思的是，美国海军陆战队原来计划装备的是陆基中程巡航导弹、高超音速导弹和中远程防空导弹系统，而这次他们却改为了在乌克兰战场上广泛使用的几种武器，包括前面提到的海马斯火箭炮、鱼叉导弹和巡飞弹。但是这类武器用于对付俄罗斯军队还可以，对付解放军完全就是送人头。首先，海马斯火箭炮虽然比俄军的武器数字化水平高，反应速度快，射程呢也比较远等优点，但是相比于解放军远程火箭炮超过400公里射程，以及导弹级的打击精度和全方位的信息获取能力，就算双方使用远程火箭炮对轰，美国的海军陆战队也会被先轰成渣，因为它的最大射程只有中国火箭炮的1/10。其次，解放军拥有全球实力最强悍的察打一体无人机和预警机体系，也拥有能够防御超音速导弹的舰载防空武器系统。亚音速的鱼叉导弹根本就无法对解放军的重点目标构成威胁。对付亚音速导弹的关键就是预警能力、指挥控制系统的自动化和防御武器的拦截水平。中国军队早就开始淘汰亚音速的反舰导弹，充分证明了美军在这方面严重落后了。最后，想在中国人面前玩巡飞弹，等于是关公门前舞大刀。从历届珠海航展我们就可以看出来，中国军工研发的各种类型的巡飞弹琳琅满目，而且呢价格便宜，量又足，性能还好。如果美军想在第1岛链布置机动火力单兵，可能在发生交火时就被中国铺天盖地的巡飞弹所淹没。相比较而言，中国军队的野战防空能力是美国无法想象的。美军的一个重大短板就是缺乏野战防空武器系统。在这方面，美军如果面对中国的无人机群或者是大量的巡飞弹，恐怕将是毫无还手之力的。
总体来看，美国海军陆战队想在对抗中国的大战略中发挥作用，除非真能列装高超音速导弹，而且呢，还要能够在第一岛链和第二岛链上找到合适的部署位置。更关键的是，美军有没有这么多的钱去部署这类武器？部署完了，怎么防止解放军的打击？他还得花钱。至于那些在乌克兰战场上能够打击俄罗斯军队的武器，恐怕在解放军面前还真的不够看。毕竟，解放军现有的武器装备已经今非昔比了。美国海军陆战队搞不好就会把自己变成解放军的活靶子，或者是人质，那可就不好玩了。好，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